怎么样辨别心魔？生气啊，贪心啊，心魔就是负面的心态。比如他嘴巴说我要吃素，我要慈悲，结果他嫉妒很强啊，那就他有心魔。要吃素，要慈悲，结果他很贪财，甚至要利用我们去拿钱，那就他就有很有心魔。甚至心魔就是说，哦，他叫大家要做善事，结果他想要做会长，他认为你们做善事让我有机会做头，这个也是心魔。心魔就是一种自私的、自以为是的啊，不是纯粹的空无我慈悲的，都是心魔。所以有私心、悲心不够，就容易有魔障；没有私心、悲心圆满，就不可能有魔啊。其实这个意思比较重要。